所以往往早上做出的第一个选择会决定你的下一个选择是否正确。嗨，大家好，这里是大丽丽，今天想和大家分享8个有利于减肥的早晨正确打开方式，它可以有助于加速减脂，增加我们生活的积极性，让我们能够更加有效率的去完成真正重要的事情。比如果你醒来后的第一件事呢，就是躺在床上，然后拿起手机开始刷朋友圈，又或者是开始玩手机游戏，或者躺在床上看电视。那如果老是这样的话呢，就可能导致懒惰的这个恶性循环，结果你可能会旷工，而且呢放弃今天的锻炼计划，甚至有可能因为懊恼一天下来什么也没有做，结果呢还吃了一堆垃圾食物，破罐子破摔。这就是为什么一个长假后长个3-5公斤都是非常正常的，而且呢大家普遍表示长假后不想去上班，这就是懒惰性所致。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下面8个重要的早晨习惯，然后把它们很好的融入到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去，帮助我们主动的燃烧脂肪，减少卡路里摄取，让我们每天活得更有动力，做事情充满积极性。先来说第一个，就是早上来一杯咖啡。首先就是如果你想要加速燃烧脂肪，那么你呢可以尝试在醒来以后呢马上喝一杯咖啡，因为燃脂的关键取决于你吃的卡路里数量，而咖啡呢它就是一把天然的工具，它可以让你自然而然的减少卡路里的摄取。咖啡有一定的抑制食欲的作用，减少我们一大早这个空腹的饥饿感，甚至可以推迟饥饿高达数小时。如果你能减少体内饥饿素的分泌，同时呢增加饱腹激素，就比如说瘦素的分泌，那你的食欲呢就会下降，你就不会总想要吃，不会总感觉到饿。我不吃。让我感觉很神奇的是，目前有很多研究发现，咖啡里那些咖啡因以外的成分可以有效的减少更多人的饥饿感。就比如在一项实验中，研究人员用了饮用安慰剂，还有含咖啡因的咖啡、不含咖啡因的咖啡以及含了咖啡因的水给试验者喝，结果就发现不含咖啡因的咖啡可以最有效的减少饥饿感。然而第2名呢是普通含有咖啡因的咖啡，而安慰剂组和含有咖啡因的水对减少饥饿感并没有任何效果。这就说明了咖啡中含有至少1种或者多种可以导致食欲下降和脂肪减少的非咖啡因成分。后来发现这可能和咖啡中含有一种叫做绿原酸的植物化学化合物有关。之后我们辛苦的研究人员又做了更深一步的实验，发现不管是普通咖啡还是不含咖啡因的咖啡，都能够在饮用后的长达4小时内降低食欲。为此呢，我还专门买了不含咖啡因的咖啡，专门放到晚饭后喝。在这里呢，我还想到一点，可能可以帮助你们只喝咖啡而跳过早餐。但是如果你目前考虑增肌，那么我不建议你跳过早餐，因为你需要有足够多的卡路里来通过锻炼增加你的肌肉。但是如果你要减肥特别是肚子上的那种肥肉，那么你是真的可以试一下跳过早餐。OK， 那我们的第2点就是根据你的实际情况选择吃还是不吃早餐。对于食量大的人来说，如果你前一天晚上吃的很多，那么你就有充足的这个断食的时间来帮助你消化食物，燃烧卡路里。而且呢，因为你把早饭的这个卡路里节省了，那么对于饭量大的人来说呢，你节约了1顿的卡路里，那么相比吃3顿呢，就更容易瘦了。当然这里也并不是说让每个人都跳过早餐，也不是说不吃早饭就可以减肥，因为也有不少人因为吃早餐而反而瘦了。因为吃了早餐，有这些人呢反而能更好的控制自己的饥饿感，所以这个呢就要看个人的体质是否适合不吃早餐。比如说有一些人他会觉得说吃完早餐以后呢，让他们感觉昏昏欲睡，还有一些呢他是为了中午或者晚些时候呢吃个大餐而放弃早餐。但是如果你一直就是有吃早餐的习惯，现在呢打算尝试跳过早餐来节约这个卡路里，那最难的呢就是一开始的几天，因为你的这个身体它已经习惯了在那个固定的时间点要吃东西，所以它会自然而然的增加你的饥饿荷尔蒙的分泌。所以我建议第一次尝试跳过早餐的小伙伴，你们一定要坚持头几天下来，看看身体的适应情况，再来决定这个减脂办法是否适合你。同时呢，建议晚上尽量多吃蛋白质和绿叶子蔬菜，吃饱吃够，这样呢才能够让你的身体在早上不容易感到饥饿。
还有就是一旦你是有早餐习惯的人，那减肥期间呢，最好做到吃早饭前呢称体重。OK， 那这里呢就跳到我们的第3点，就是说我们一起床早饭前呢，我们就裸称一下体重。像我呢是每天早上一起来呢就会称一下，这个习惯可以间接的帮助你们更快的持续的减肥。很多时候我们意识不到自己吃的东西其实是在给我们增肥，就比如你前一天晚上吃了2根蛋白棒，而且还觉得这样肯定可以帮助到自己减肥，结果呢第2天早上你一上秤，体重还胖了2公斤，那你呢就应该要去看看你的蛋白棒它是否是一个真的蛋白棒。所以呢我们通过每天的称重，你就可以保证自己的减肥不要跑偏了，而且呢随时检验，然后根据情况呢改变策略。不过每天测量的结果并不能代表你当天是否真的瘦了或胖了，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你把这1周每天称量的这个体重呢算一个平均值，只要你每周的平均体重都在继续下降，那你就一直走在减肥的正轨上。想要对自己的身体更加了如指掌，我们还可以每天用卷尺测量一下腰围、手臂还有大腿的维度。假如你1周的平均体重没有下降，但是腰围小了，那么证明你减掉了脂肪的同时呢，还增加了一些肌肉。如果称重测量后你决定吃早餐，但是你对食物的热量、营养素呢都不十分清楚的话，那就开始把热量也记录起来。那我们第4点呢，就是现在开始起学习记录热量，这个绝对有助于你呢不会迷失在减肥的道路上。还有就是我强烈建议大家自己带高蛋白午餐，很多人可能已经习惯了这个点外卖啊，或者是出去到外面去吃饭，或者呢就是干脆去便利店啊去购买那些看起来很健康的食物。但其实很多这些所谓健康的食物呢，商家为了让它们更加的好吃、更加的美味，他们通常会加入额外的这个脂肪和糖，还有一些味素，所以你吃了以后呢，肯定是还想要再吃的。还有一些小伙伴呢，为了方便去周围的餐馆里解决午餐，可能你会点很多蔬菜，还有健康的肉类，但是呢，同样为了好吃，要知道厨师们可是会加3、4汤匙的油，而且增加了数百种不必要的卡路里。这就是很多人觉得自己明明吃得很健康，却总是瘦不下去的原因。自己带健康的午餐呢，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可以在感到饥饿之前先吃午餐，这样你就不会在饥饿的时候饥不择食，吃入很多不该吃的脂肪和碳水。因为我们的大脑在饥饿的时候往往是非常冲动的。OK， 那么下面要介绍的一个好习惯就是早上起来以后开始锻炼身体。许多人会突然意识到自己好像需要减肥了，于是呢就开始热火朝天的节食，然后网上寻找一些减肥食谱，但是呢却没有一个很周全很好的这个锻炼计划。也有些小伙伴有运动的意识，但是呢往往一拖再拖，拖到下班后回到家里累瘫在床上，滑手机滑到手机砸到脸上，根本就没有力气再去运动了。所以一起床就把当天的锻炼计划给它完成，比如说15分钟力量训练，又或者是一些有氧运动都可以，把运动作为早上的第一件事情，并且呢去顺利的完成它，它有利于我们的血液流向大脑，让你在一天的剩余时间里保持充分的清醒，对接下来要面对的事情呢充满了动力和积极性，同时呢也会让你更有成就感，你也就会更加开心快乐的度过一天。话说回来，如果你属于晚上锻炼也可以毫无问题坚持下来的，那也完全 OK。但如果你是那种越晚就越容易拖延或者严重的拖延症患者，那么请早上一起床就完成你当天的锻炼计划。OK， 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早晨习惯，就是在你早晨锻炼之前，或者说喝咖啡之前呢，而且呢是在你称完体重之后，你应该先喝1大杯温水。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我们的身体是没有任何的水分补给的，而即便是轻微的这个脱水也会影响我们的体力、精力，还有我们的情绪，甚至呢还会减少我们血液中的血氧量。如果用1大杯温水来开启我们的一天呢，你就会充分的感受到适时补充水分给我们带来的好处。它会加快你的新陈代谢，特别是当温水进入到你胃部的时候，它会刺激胃部的千张感受器，并向你的大脑发出饱足的信号。那有研究呢就表明，早上起来呢就喝1大杯温水，可以有效降低我们的食欲，让早饭呢不会吃得超量，从而也就更加有利于我们的减肥和减脂。OK， 到了最后一点，就第8点，就是每天都在闹钟
想的时候呢，准时起床，不要赖床，不要给自己养成拖延的习惯，不要找借口。要知道拖延症呢，也不是1天2天就养成的，它也是日积月累形成的。虽然我们不会因为一个错误的选择呢，就把1天都搞砸，但是如果你在应该起床的时候按了一下那个打盹按钮，那就大大增加了你没有时间锻炼的可能性。然后因为错过了锻炼，那干脆今天就破罐子破摔算了。为什么不直接来个高热量的百吉饼做早餐呢？再搭配一杯高热量的星冰乐，相信很多人都有这样的体会，放纵的感觉很快乐，但事后很后悔。所以往往早上做出的第一个选择会决定你的下一个选择是否正确。相反，如果你努力挣扎起床，并且积极完成当天的锻炼任务，你的成就感就会驱使你更加有效地完成接下来的其他的事情。你会发现你更容易掌控自己的这一天你所吃的食物和控制你摄入的热量，所以你的心态决定了你是否可以减肥成功。那么好，以上8点早晨的习惯呢，可以帮助你的减脂计划更加有条不紊的进行。你只要能做到里面的任意4个，养成并坚持下来，那么都可以帮助你更快更好的实现减脂目标。所以请要记住，心态和坚持永远是你减肥的关键。那么好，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如果你们喜欢这个视频，并感觉它有用，有帮助到你，希望你可以分享它，让更多的人呢看到它，并且从中受益。OK， 那我们就在下个视频再见喽，拜拜。